动量指标 MTM 是研究价格波动的中短期技术分析工具，透过计算价格变化速度和幅度来判断买卖力量的指标。动量指标可以应用在不同的资产类别的图表上面，可以因应分析时间长短来去调校参数。在日线图上面，市场惯用的参数是九日。动量指标的计算公式是将当日的收市价减去参数日前的收市价。一般来讲，今日的动量指标就是将今日收市价减九日前的收市价。将每日的动量指标数值用线连起，就可以用来分析价格的波动速度变化。 MTM 动量指标是以零轴线为中心， MTM 曲线在它的上下波动。当 MTM 曲线在零轴线上方，表示股价上升或者高位上落。当 MTM 曲线在零轴线的下方，就代表股价下跌或者是低位上落。至于 MTM 曲线在零轴线附近上下波动的话，就即是股价窄幅上落了。在应用上面， MTM 曲线由下向上突破零轴中心线，代表上升动力正在增强，是买入的信号。 MTM 曲线由上向下跌破零轴中心线，代表下跌动力正在增强，是沽出的信号。当股价在上升走势里面创新高，但 MTM 曲线不能够同步创新高的话，即是高位背离，代表股价上升动力减弱，未来的股价可能反转下跌。当股价在下跌走势里面创新低，但 MTM 曲线不能够同步创新低的话，即是低位背离，代表股价下跌动力减弱，未来的股价可能反转上升。如果股价和 MTM 曲线在低位同步上升的话，表示短期可能出现反弹。如果股价和 MTM 曲线在高位同步下跌，表示短期可能出现回调。